大家好，大叔那个黑金卤肉饭的3店台湾大厨就是我。现在12点，半夜12点，大叔在这边请他们帮忙改善我们的空调。上礼拜坏了一只，另外一只也跟着阵亡，也不修了，直接换全新。师傅辛苦了，今晚熬夜有点换完。刚刚大叔在旁边酒吧直播，一个粉丝过来说：“大叔，你这几天真的太热了，幸好有冰蓝贴，要不然真的撑不下去。饭好吃，但是太热了，很抱歉。”大叔买了2台空调等3天，师傅等1周，最近可能太热了，不怪他们。总而言之，希望这2台空调能够带给大家更好的体验。对前1周那个写差评的骂的嫌热的，大叔完全理解，不好意思，再次不好意思，没给大家提供一个正常的环境，这是我的过错。希望今天以后能够恢复正常，谢谢啊。